任嘉伦舞台歌曲大盘点第一首《赞赞新时代》。又是一个春天扑面而来，大地生机，青山绿水常在。小案件出发到美丽乡村河边寨，欢天喜地的节拍，赞赞。第二首《琵琶行》。群羊枕头叶，松柯枫叶，荻花秋，瑟瑟主人下马客在船。举酒欲饮无管弦，醉不成欢餐，江边别时茫茫江浸月。忽闻水上琵琶声，主人忘归客不发。寻声暗望弹着谁，琵琶声停于迟。第三首《中国话》。变短宽，板凳长，变短小，板凳板凳少。变短宽，板凳长，变短小，板凳板凳少。伦敦玛丽莲买了旗袍送妈妈，莫斯科的富士基爱上牛肉面疙瘩，各种颜色的皮肤，各种颜色的头发，嘴里念说着开始流行中国话。第四首《2018情歌王》。如果说你是海上的烟火，我是浪花的泡沫，某一刻你的光照亮了我。第五首《让快乐多点色彩》。让快乐多点色彩，